事是我家的冰箱在海边。各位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！等大姐姐们在讲故事时，要认真、安静、用心的聆听接下来的故事。然后我要叙述下列几样要点。注意事项一：等大姐姐们在讲故事时，要认真安静的听哦。注意事项二：听完故事后会有奖征答时间，请大家好好的回答。回答完后会有精美的小礼物哦。最后就开始我们的故事吧。地风吹后，木龙家家作用。伊讲谢姐啊，早已老友。伊讲春工，伊讲不考靠空咯。每年入秋后，海水渐渐变冷，渔夫们在近海捕鱼，忙得不可开交。当东北季风呼呼地吹，渔夫们便在海上大显身手，整篮丰收的渔获，暖了讨海人的心。靠空伊讲，好，伊像伊翁。11月的清晨，天蒙蒙亮，海水冰冷。伊讲练假的手工女女，退居女莫以所此时，奶奶忙着挑水洗衣、捡柴煮饭、种菜喂猪，忙里又忙外。冬天的夜黑得比较早，一蝶帮忙将一捆捆五节芒塞入灶内。姨妈煮着乌鱼烘米粉，汤里加上地瓜，淋上老酒，这是家人们情有独钟的滋味。一蝶总是多吃好几碗。就是我你心念不利翁，家家好好客须旁与我，里面鱼烟么？一蝶一送菜更薄。入冬以来，全村的人为捕捞虾皮而忙碌。一蝶总爱趁着姨妈不注意，偷吃虾皮。然而，一场突如其来的大雷雨，快晒好的虾皮都泡汤了。姨妈说：“奈哦。大家的心情揪成一团。每年农历的3月3日，姨公准备去东营捕黄鱼。你怎么偷问我呢？一蝶好奇地问。姨公摸一蝶的头，说：“冬笋开后，我还先关掉引擎，等我丰收时候再到阮父爸爷。5月，燕鸥栖息，繁殖后代。海面上波光粼粼，耀眼夺目。蓝色的香水拖曳在船后，姨公准备出海捕鱼。渔夫在小甲板上吆喝着：“第一世拍我，第一撮多好物诶。”彼此互不相让。炎炎夏日，妇女们便在潮间带采集野生淡菜、龙螺。一蝶和同学们最爱在沙滩挖沙蚌、堆城堡。
暑假，石狗公在礁石间窜斗。一公带着自制的钓竿，陪一蝶去钓石狗公。岸边的渔夫钓了7、8条鲫鱼，一阵欢呼。技术好的一公也钓了满满1整篮的石狗公。一蝶陪着一妈将翁鱼下杂鱼用盐巴抹一抹，放一段时间后，便是一公最爱吃的翁鱼蒸肥肉，和吃炸鱼时一定要沾的虾油。当时算正红，一公牵着一蝶漫步在海边，风继续的吹。一公和一蝶知道另一个热闹的时光又要开始了。我们的故事就先告一段落了。接着我们先来做一个小活动，这个活动的名字叫做猜母语。我们先来介绍一下规则，就是姐姐等会儿会讲一个母语的单词，你们要回答出我们所说的母语的中文。接着我们就开始吧。第一题，渔翁。数到3就举手。1、2、3。你的什么？万是什么？是答错没关系。错没关系。这个好像他会吗？阿妹你会吗？鱼丸。对吗？对的。鱼丸还碗鱼啊？鱼丸不是碗鱼。碗鱼。